针对于日本病毒南韩列做1级传染病，咱疾管署表示会根据国际疫情发展来调整。美国一个乌克兰的女性在轻体红都市，川普强调有必要派国民兵防止犯罪。英国著名艺术家伫皇家法院外墙为法官也发推攻击示威者，当局砍耳部，互人批评是打压无共声音。观众朋友你好，欢迎收看公视台台新闻世界通，我是曹欣。民众党前主席郭文德昨交保出来，今日为着警花声案，搁再出庭，前台北市都委会委员齐国成是到庭作证，也针对郭文德批评总统赖清德分裂国家，总统府强调唔接受哦。交保了，记当天搁再转去法院，将民众党主席郭文德封起诉的警花声等等案件透早开庭审理。担心检方抗告吗？提到开庭的重点，共款是客本证人。到庭作证的前台北市都委会委员齐国成，捌伫前早当中讲，大会通过决议，担任主席的彭真生会当家己决定，委员只是倒挂保证。这个出庭说明，某一种程度是主席决定，不过诉当时有问大家敢有意见，无人表示反对。那郭文德敢若简单表示，证人讲，若准定来一届，伊无爱搁做都委会委员，这句话互伊感触真深。北检这几个检察官的脸已经被打到都肿起来了，结果他们竟然还有那个脸面说，他们已经善尽了举证责任，说他们要提抗告，结果呢？结果抗告的理由是什么？到目前为止啊，不知道。郭文德找被告报了后，这个检方侦办根本查袂到违法，也互北检发声明，肯定是颠倒是非，也会赶紧控告。民众党也搁批评检方是咧练小话，不过郭文德唔拿讲重话批评检察官，又搁对总统赖清德有意见。总统怎么看柯文哲说你让台湾四分五裂？赖清德红点名讲，伊和台湾脆糊糊袂团结。总统府重新强调，无评论司法个案，不过也无接受唔是事实的作恶。用攻击元首或者是污蔑司法的方法，无助于厘清事实。任何人只要涉犯了法律，不论党派、不论何人、不论身份，我们都支持检调，要依法来厘清事实，也能够依法就办。郭文德防指控的警花声案甲政治现金案，拜四搁要开庭，民众党秘书长就如首等人拢会到庭作证，专案也未结束。公视新闻采访报道。运动部今日挂牌，今年这30岁的奥运金牌选手李勇担任运动部第1任的部长。李勇讲希望会当提升全民运动的风气，培养选手，推广运动相关产业的发展。特任李阳为运动部部长，请院长颁授任命令。对行政院长杜英泰出来接过运动部长的任命甲印信，2届奥运羽球男双金牌30岁李勇正式上任。身为一位运动员，我热爱挑战，也喜欢和团队一起赢得胜利。接下来的每一步，我都会秉持运动精神，用行动和大家一起打造台湾运动新的里程碑。特别让体会运动员的心声，也倾诉台湾运动发展的各种挑战。李勇强调，以后运动部工作的6个方向。总统赖清德致辞时阵讲，李勇已经做好准备。行政院长杜英泰讲，李勇是这届金世系的金牌部长。我本人还有卓院长率领的行政团队，一定鼎力支持李阳部长。万事起头难，再难都没有得奥运金牌这么难。而且他还可以得2次。李勇自今日去会场进前就淡薄紧张，不过若拄着有人甲伊质疑，拢笑边的行礼回应。伫接受访问时阵是较轻松，也在这边强调，这么第一个案做就是做到全民运动。我真的非常希望说，全民真的有运动的习惯这件事情。我觉得像我自己就很喜欢打篮球，很喜欢打桌球。那我觉得包含我自己，不只有羽球有趣而已。我觉得每一项运动都有它有趣的地方。伊讲家己做模范，超时间做运动。伊自小学到高中拢是体育班，会甲教育部讨论安怎建立一个好的制度。
毕竟我当时在参加体育班的时候，确实有遇到相当类似的案例，但我觉得我们未来会再跟教育部这边好好去进行沟通。运动部正式显牌承认，明年度的预算编到248亿。李阳讲，每一仙钱拢是纳税人的钱，一定要用在咧上适合的所在，伊会特别注意。因若到时爱去立法院备询，伊讲伊也无经验，会向处长请教。记者综合报道。最近孟加拉甲印度逼日巴病毒疫情出来，南韩宣布甲日巴病毒列作一级的传染病。一级传染病伫咧南韩是法定传染病当中上界悬的层级，顶回是新冠疫情。好，日巴病毒是啥物？日巴病毒会当经过野猫喂互动物，也动物搁再喂互咱人。野猫呢嘛会食果子，准讲这个果子若去感染着，咱人搁去食着带病毒的这果子嘛会感染。人甲人中间可能会相位，也得到日巴病毒会发烧、会头痛，若严重可能会引起脑炎。这个死亡率是达到75%，目前也无药啊通医。咱疾管署表示讲台湾对2018年开始就有咧监测日巴病毒，未来国际疫情若有变化，无排除会甲日巴病毒列作法定的传染病。南韩政府进前宣布，甲日巴病毒感染症列作是第1级的传染病，所有对印度和孟加拉入境的人，拢爱完成健康申报，引起外界关注。对这，咱国的疾管署表示讲，日巴病毒是一种人畜共通的传染病，可能透过野猫这动物传予人类，嘛有可能人传人。感染的初期会出现发烧和头痛这症头，严重的时阵有可能造成脑炎和低补电，甚至可能在2天内昏迷。目前无疫苗嘛无特效药啊，致死率上悬会当到7%。台湾已经对2018年开始，甲日巴病毒列作是重点监测项目。未来若疫情升温，无排除提升做法定的传染病。对印度来讲，他们是属于局部地区是有一些风险的，可是对其他的一个国家来讲呢，它的风险是低的。好，所以我们目前呢，就还是会把这个立百病毒呢，还是把它列为我们重点加强的一个疾病。在国内疫情的部分，疾管署公布新增加3例百日扫的确定病例，这条个案是北部才1个月大的查甫红婴仔，在8月中出现酷扫和真喘这症头，看医生了后是收治伫加护病房，经过采检确诊感染着百日扫。接落来查甫红婴仔的妈妈和姐姐伫采检了后嘛阳性确诊，是家庭群聚的事件，控制接触者14个人会监测到9月2日。那目前他这个住院的期间大概是3个星期，不过还是有一些这个呼吸比较偏快跟这个喘的状况，所以现在还是继续在这个住院，在这个治疗当中。另外，今年公费流感疫苗特别伫10月初1开始做，疾管署会照世卫组织的建议，专门改用3价疫苗。今年拢总采购686班4000多剂流感疫苗，国小到高中职和5专1年到3年的学生会统一伫学校内面集中来做，那会当省家长搁带囡仔特别出去外口来做的时间，嘛当提升整体疫苗的注射率和便利性。记者综合报道。要来看高雄丰地天高日卫生局今年开闸354台工地，其中有770台生水池，这个数字算起来，阳性率是有到4成8。新竹林的这疾管署长罗义军特别去了解状况，针对工地拖白网上过高的问题，伊要求相关单位爱加强管理。甲卡伫材料顶悬的篷布，当年拢掀起来切地检查内底是毋是有积水生水池。因为疾管署发现，这2年下过主体工地生水池的阳性率分别达到3成6甲4成6。署长罗义军采备专工落来高雄，甲市府的工地人员斗阵去巡查工地。果然，伫3明区这搭工地找到3只灰卡网的水池。卫生局表示，今年开闸354台工地，其中有170台查到生水池，阳性率有4成8。现在已经将工地列为开闸重点。那整个高雄市目前的工地列管粗估应该有到2000到3000左右。我们会针对重点的登革热高风险热区15个区，包含旧高雄市的12个区，以及仁武、凤山还有这个桥头这一部分会优先稽查。
对了，工地网仔市生产点制，爱加强客闸管理。罗义军也表示，虽然高雄天狗日以前已经连续7天无增加新病例，目前也是12例。不过因为天狗日的暗处期长，卫生局也是未当放令。卫生局表示，至今嘛伫高山甲三明区已经清出56栋的粪扫。目前防疫重点也是环境整治，互网仔市无所在通刮，网仔无所在通米。在感染了甲发病这个期间吼，上底是14天上长，温也有到21至28天，所以总共啊，拢爱伫差不多1个月以后，才能讲清楚到底这波疫情是毋是有控制掉的。针对一管署点名社会主体工地阳性率相关的问题，国家自导中心表示，因逐礼拜拢会巡查甲坑桥封治生水区，后续会要求厂商落实环境的整治。记者国家驻区朝阳高雄仓报道。尼泊尔大规模落去封锁社群平台，少年人就站出来抗议。警察用催泪瓦斯佮开枪甲人赶，至少19个人死亡，上百人受伤。也政府伫咧国会线边实施宵禁。上新消息是讲，尼泊尔总理宣布请辞，也政府取消社群媒体禁令，即马大家会当正常使用，就是希望讲会当来平定民众的怒火。上千上万的少年人冲向国会大道，甲铁网塞倒，要爬墙入去限制区。顶部警察赶紧向后壁退，伫咧路的真侪所在导火，救护车来回救人。国家创伤中心外口有真侪着急的家属伫咧等待，关会站也排甲路长。病院讲，受伤的人大部分拢是头甲胸坎着枪，有一寡是送手术房加后病房。चेस्टमा इन्जुरी छ, टाउकोमा इन्जुरी छ, हात खुट्टाहरू इन्जुरी छ। अहिले 5जना माथि 2जना ओटीमा गइरहेछ, 3जना आइसीयूमा छ।尼泊尔政府以无登记平台做理由，封锁 Facebook、YouTube 甲 X 等26个社群。示威者认为这是限制言论、打击网络生活的世代清算。政府先禁止社群，搁再互贪腐，别讲人爱上回头是非。They want to control us just like a dictator. I don't know what to expect from these politicians. I am just fed up just like the others. So we are against this movement and to bring a new Nepal for our good and youth people. 伫咧外界批评政府过度使用武力，内政部长莱卡伫喜合的内阁会议宣布请辞负责。病院内面受伤人讲到迄当阵的情形，有人讲迄当阵只是坐伫咧天桥骹，就互枪支射着。即个警方瞄准脚头虎以上，抑个使用极端的比例原则。उभिरहेको बेलामा यहाँबाट गोली स्वाटका रबर गोली रियल मेटलिक बुलेट यहाँ गएर मेरो मासुवाली उठेछ अरे अपरेसन गर्नुपर्ने हुन्छ अरे अब त्यही हो शान्तिपूर्ण आन्दोलनलाई गयो सरकारले दमन गरे मलाई 这场互人讲的是历世代运动的示威，因为诉求已经超过社群解放，进一步到体制性贪腐加世代之间的无公平。国际上包括联合国家人权组织，也要求尼泊尔进行独立调查。公司新闻郑伟林编辑。来讲一个乌克兰女性，伫咧2022年搬去到美国，就是要来闪加入西亚的战争。那怎样讲哦？是伫咧异乡。 代志发生伫咧北卡罗来纳遐个城市夏洛特。8月时呢，这个乌克兰女性这身体说互人拄死。警察调查这个凶手，发现伊有真济犯罪的记录。这个凶手捌讲哦，伊的体内有人造的物质来控制伊的行为。目前检方是以一级谋杀罪来起诉这个凶手。也8月代志，哪会即马才咧报？因为先开始哦，这个事件并无引起关注，是一直到监视器的画面伫咧顶礼拜公开出来，才受到大众的讨论。也这个大众是包括川普、北卡罗来纳、夏洛特主政的是民主党，川普的批评民主党放任累犯伫咧外口爬走。也规个事件呢，哪像开始政治化？因为川普抓到机会，强调讲有必要派国民兵去民主党主政的城市，讲是为着安全哦，讲是为着要来防止犯罪。不过实际上是要减弱民主党的政治声势。穿感觉色外套的男性是台西乌克兰女性的34岁嫌犯布隆。
根据北卡州夏洛特捷运公司公布的监视器画面，穿黑色的衫，伫棒球帽的女性是23岁，扎罗朱卡，原地列车真平静，不过暴龙雄雄提出一张凹的刀啊，向扎罗朱卡一直堵，造成伊不幸死亡。警方调查发现，暴龙有真侪届犯罪记录，也方诊断出得到视觉失调症。目前检方以及谋杀罪起诉暴龙。扎罗朱卡伫2022年对亲人搬去美国来闪洛西亚甲乌克兰的战争，想要到煞伫他乡互人堵死。这个事件一开始并无引起上大的关注，一直到监视器画面伫顶礼拜公布，引发各界的议论。这个州主政的是民主党，也正做右派甲共和党批评的目标。运输部长达圭发文批评夏洛特的市长赖尼斯，用避免甲游民甲精神病人要无坏的理由，嚣讲要甲谋杀案按下。美国总统川普初八伫宗教自由委员会听证会也全力攻击这件代志。A lunatic just got up and started. It's right on the tape. Not really watchable because it's so horrible, but just viciously stabbed. She's just sitting there. 川普也发文讲，民主党的人无爱甲歹人抓起来，伊也表示全美国拢需要法律甲律师。And that's what we're doing now. I spend so much of our time, Tom Homan and the people that have worked on this so hard. You know, Kristi Noem, all of them, they've worked on it so hard. It's like an unforced error. And to allow people into a country who are there are evil people. 部分右派的保守人士甲言论讨论的方向朝向黑人白人的种族议题，也让外界分析，川普执政团队想要摕这桩命案强化支持派国民兵进驻芝加哥，顶着民主党主政的城市，来甲民主党的政治声势压落底。公司新闻张淑芬报道。领导救援的船只载大量的物资是对西班牙要去到加萨。经过突尼西亚迄海啸的时呢，煞有无人机来攻击，加载船顶的人员是拢平安。也另外一方面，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警告加萨的人民要赶紧离开，因为以色列部队要进入加萨来展开军事行动。恬静的暗暝，伫空中熊熊出现火球，一粒炸弹就直接拍着船，刷落来就请教演。船顶的人员是大声喊救人，加强20只由44个国家代表组成的全球坚定军队，在人道救援的物资，伫8月底对西班牙的东部港口出发，按算9月中到加萨。然后这只主力船煞伫初9的透早，经过突尼西亚海峡时，受无人机的攻击。加载船顶6位人员全部平安。We are having, unfortunately, to tell the world that once again, a mission full of humanitarian aid, full of medicine, full of food for children that are being starved in Gaza has been attacked, has been temporarily stopped. 在伫全球坚定军队受到攻击了后无偌久，数十人聚集伫军队停靠的港口附近，下巴勒斯坦的旗仔，并且大声喊解放巴勒斯坦的口号。不过，突尼西亚的国民警卫队讲，受无人机攻击的报道是完全无根据，而且初步调查显示，报载是来自船的本身。听到这款的讲法，军队马上公布受攻击的画面。另外一方面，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伫初8警告加沙的民众赶紧离开，也宣布讲以色列的空军已经毁掉50搭甲恐怖主义有关系的大楼，说来要攻占哈马斯的据点加沙市，对加沙的地面军事行动特别展开。עכשיו כל זה רק מבוא, רק ספתח לפעולה העצימה העיקרית, וזה תמרון קרקעי של כוחותינו שמתארגנים עכשיו ומתכנסים לתוך העיר עזה. ולכן אני אומר לתושבי עזה, אני מנצל את ההזדמנות הזאת ותקשיבו לי טוב, ראו הוזהרתם, צאו משם. 那真侪以色列的后备军人公开表明对加沙的进攻计划，除了纳坦雅胡想要借这依靠伊家己的政治利益以外，无任何的战略目的，而且伫道德上是唔对的，对人质、人民甲军人来讲，敢若危害。因为安尼，因无爱做兵，无愿意加入以色列对加沙的战争。公司新闻新罗北编译。好，那以色列的后备军人来批评这个战争道德问题，声援巴勒斯坦的也有遮英国。英国出名的艺术家班克斯伫咧伦敦皇家书法院的外墙来画新作品。这作品当中呢，法官是亚法锤攻击示威者，也这是去互当局砍乌布。也当局的理由是讲，这皇家法院有100多年的历史，就爱维护这建筑本来的模样。不过支持巴勒斯坦的团体是感觉真讽刺，批评官方打压无共的声音。
观众徛伫遐为咧看，摕手机一直翕。由于伦敦皇家书法院外口庄严的维多利亚式的壁，形象加一百度，内容看起来敢若想要来起无空。话内面一个法官举插推啊，对倒在涂骹的抗议者攻击，标语顶悬拢有火热。英国新别艺术家班克斯亲身发就望证实真迹。过去互当局看到顶部用透明塑胶板保护，即摆第一摆用乌布砍掉。As you say, it's a bit ambiguous. I mean, he could have been more direct and to the point about what he was trying to, but I do think it is Palestine. 乌布头前放金属的围栏，画起个多面对防遗毒的命运。官方的理由是，皇家法院有143年的历史，是受保护的建筑，必须要维持原形。但伫社员巴勒斯坦的团体的眼内，所感觉这根本就是在甲因口水。因认为班克斯的新作品本来就暗示法律是用来打击和家己意见无同的人，看起来颠倒敢若是行动剧。Very strong, and it's obviously to do with Gaza, and it's kind of say that the government are making a big mistake, arresting all these people just to carry the signs with Palestine action on. 新作品册别出现进前2天，伦敦的街路是爆发示威，当局逮捕差不多900个人。因声援的对象是巴勒斯坦行动，这个组织6月是非法弄入去空军基地，对军机喷擦破坏。7月和政府列作是恐怖团体，只要支持也是加入，上悬会当判14年的刑期。不过这把刀敢是代表支持这个组织？班克斯无解说，因着作者已经逝去的风格。It's been very careful about the kind of attire that they're wearing. It doesn't look to be any group. I think my personal thought is he's trying to just say, look, protests can go on here. This is what people may think that the judges are suppressing them, but they're not. 班克斯是用画笔来口洗诗书。新作品出现伫英国社会激烈辩论，什么是言论自由的时阵，即卖伊甲这个讨论点到，不管道敢有防遗毒，这个过程拢已经存在。公司新闻温凤仪编译。今年顶半年有超过62万的国人去到越南旅游，不过对越南来到咱台湾佚佗的旅客，却干那21万多人，差别3倍。都有学者表示讲因为咱国对越南的签证只限制较济，台湾的物价比较越南是搁较贵，建议会当推出旅游的优待来吸引越南的旅客。去年春节，因为旅行社的缩写，将旅客放伫咧富国岛，不过并无减少个人去越南旅游的兴致。今年顶半年，个人去越南旅游有62万外人，不过越南来台湾只敢若21万7,000人。台北市旅行工会观察，疫情过后，越南快速发展观光，有风景、有媒体建设，对一寡消费力较悬的中壮年以上旅游族群较有吸引力。不过越南来台湾的旅客成长无够多，力道还是稍显不足。希望呢，就是多给我们一点在地的地接旅行社多一点资源，或者是各县市政府能多提一些方便我们越南进来的一些行销方案。这么越南旅客来台湾就要团进团出，集体申请签证，大部分拢是5天4暗，留伫咧北部的较侪，有一寡会去中南部，不过拢无去华东。上爱是101西门町，也有草山看花。越南是东南亚第2大来台旅游的市场，越南的经济成长快速。企业奖励旅游风气十分的兴盛，锁定来台潜力的企业，包括台商来进行拜访跟推广。越南目前只有关红专案，它并没有免签，在整个签证的这种推动上面，我们还是有这个持续加强的一个空间。观光署长陈玉秀加地方政府代表，一个73位业者做台湾观光代表团，去越南的澳籍名市参加国际旅展，推销台湾的旅游。观光学者讲，这么越南政府全力伫咧发展观光，一直有新的景点，台湾伫这方面就要加油。记者综合报道。这是吉林之岛，是北爱尔兰真出名的自然景点。伫咧1986年列做世界自然遗产，也这大石头甲自然的步道，逐邦是吸引上百万人来行踏。不过游客为了要戏观，因是甲人甲进入去石头旁像安尼，也这是会破坏地质的景观。英国的彩票是警告游客莫搁安尼做。大山区之岛伫贝尔法斯特西北差不多80公里的安特里姆困海山坡，这个景色是真壮观。4万外几早就伫咧6000万年前，火山岩浆形成的六角形玄武岩石条，摆做楼梯形，沿村入海，会使讲是地质奇观。当年拢成900万的游客来遮看。另外，啥会叫做是大山区之岛？根据民间的传说，这是爱尔兰的大山区贩卖库尔流落来的。最近几年，观光客是先后伫遮的玄武岩的岩棚内面，踢一寡银角啊。甲单加起来已经有几千个啊！因对这地质景观是造成真大的破坏。
But we do get coins from literally all over the world. Any currency you can think of, pretty much we have had it here. 工作人员用锁匙把眼眶内面一个新鲜的银角卡出来，这些拢是观光客为着要下关踏入去的。过了后，这一大堆金色的银角在眼眶内面暖气搁膨起来，唔那造成很污染离去，嘛造成真侪真歹看新鲜的妖魂。So these coins corrode very rapidly, and they have tremendous force, pushing force as well. So. All we need is 1 square inch of rusting steel is enough to lift 6 tons of material. So to lift one of these columns here, probably all we need is 3 or 4 rusting coins, and that's enough to lift the whole column and to stabilise the whole column. 一直安尼做的行为愈来愈久，互岩石袂稳的状况愈来愈严重。英国第1调查局早在2001年，针对北爱大城区之都踢银角的风气提出警告，而且要求较紧来采取行动，阻止游客这种破坏性的行为。当局嘛伫遮肯警告表示，呼吁游客莫留破坏的魂。为着要甲几千个银角清除，当局嘛开3万英镑，差不多台票118万，请石头师傅来伫无破坏现污染之下，想要清除10个测试点眼眶内面的银角啊，因为效果袂歹，未来修复计划会扩大到规片景区。公司新闻洪如梅编译。感谢观众朋友收看今日新闻世界通，我是曹欣，明仔载同这时间再会。